在澎湖选区独立参选的无党籍立委候选人陈慧娟，今天前往零售市场拜票。虽然没有政党的澳元，但他说，透过健康讲座的举办，他能感受到大家支持他的力量，他有信心能赢得选举。本县的立委选举是三强一，但主要的焦点还是在蓝绿两位的候选人身上。但在蓝绿之外，独立参选的陈慧娟也是信心满满，每天勤快的跑行程和拜票。感谢感谢，谢谢。拜草拜草，好好好，拜草拜草。拿了吗？来，我本人来。比起两大党的候选人，有名人站台。陈慧娟只有靠自己带的几位志工拜票，她说她是要延续先生的遗愿，所以巡回办健康讲座。透过讲座，已经有越来越多的人认识她，支持她的人也散布在各个年龄层，力量是很强大的，有信心赢得选举。其实我在四月的时候就已经规划好了，所以我就是每一个社区都去健康讲座。那因为其实我的出发也是因为我先生的关系嘛，那我因为我先生那么年轻，对不对，就走了，那我对他那个消化系统出问题，就感觉到说非常重要。因此我也其实是用做公益的心情，然后去每一个社区都去讲。那我又想说，我既然要出来做，我就要做得彻底，然后做得真的有效率。那所以我就去每一个社区去这样的去讲解哈。那我发现这些长者呢，听了之后啊，因为我也蛮老实说，我也蛮用心去准备这一堂课。那我希望说哈，把这个照顾消化系统的方法哈，就是那个原理呀、啊。啊，还有注意事项都给大家知道。那我在推那个澎湖岛，就是长寿岛，所以我这个概念就把它推出去了。那我发现现在，像现在我在市场跑，我发现说很多人都是因为我去讲了这个社区的健康讲座哈，他们都认识我，所以其实我是也蛮有信心的。相较于陈慧娟的公开拜票，两大党的候选人今天都是私人行程，主要还是顾庄。但陈慧娟没有政党的澳元，大家也都给予她正面的肯定。记者王海龙报道。